老丈人如何再次征服韩国同事？爸爸，今天同事又来吃饭，在家做点什么好吃的？做个中饭盒饭吧。哎，好呀，他们肯定没吃过。爸爸，在家什么菜品？红烧肉、鱼香茄子、猪油丝儿、西红柿炒蛋、酸菜炒油，还有酸辣汤，就适合于这个米饭。一会儿那个茄子和西红柿炒鸡蛋酸辣汤我来做，好不好？可以。做红烧肉真是很适合啊，就这种肥瘦相间的。哎，这才好吃嘞。花豆。出来是油了。哦，成金黄色了，块儿就可以了啊。这是我这个原来切的块。进入油。放入冰糖。小火把冰糖炒化。加入料酒。加水。煎好的肉放进去。加点老抽。上色。放上鹌鹑蛋。哦，悠悠放学啦！买东西了。买什么呀？这个是太太喜欢的巧克力，我喜欢的零食。哦，好棒呀！去脱衣服，把衣服换下来，好不好？好。妈，我刚才和俺爸上市场买菜的时候，然后在市场上买了2个榴莲。这个榴莲在韩国一个就要400-500块钱，也太贵了吧？还是在国内网购的时候划算。现在拼多多跟泰国的榴莲果农源头联合一起做一个榴莲试吃的活动，每人限1份5斤金针大榴莲，直接给大家试吃赚口碑。然后我让我小姨赶紧点了点，没想到是真的，香甜软糯，1-2天的功夫就到家了，品质可不比夏天的差。那我们回国怎么挑？跟官方申请了5000个优先试吃的名额，千万别错过。链接我放在评论区置顶了，能点开就说明还有名额，抢完了可就下架了哦，抓紧去抢吧。我准备了这么大一盆茄子，给他们做鱼香茄子。茄子上面先撒点盐。你看茄子上水了是吧？泛出水来了。撒点淀粉。给它摇晃均匀。这个撒好了淀粉的茄子放到锅里面，给它煎熟。它真不出说，这是8根茄子，茄子一炒就没有了。锅中入油，加入这个葱姜蒜，再加入豆瓣酱。把调好的料汁给它倒进去，鱼香汁儿给它烧开就可以了。把已经过了油的茄子加进去就可以啦。哎呀，从小就爱吃这个菜。哇，红烧肉、蒜苔炒肉，感觉这个能吃2碗米饭。酸辣土豆丝、西红柿炒鸡蛋，撒点香菜，酸辣汤。下个视频看看韩国同事是怎么被征服的。